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我操，牛逼！上来了，才刚刚上来就发现一大片了。你看这些，这就是美味牛肝菌呐，过了一点点了。你看，这个过了，这一朵，还有你看这里，那个，这些都是啊，这些都是。哎呀，哎，还好，这一朵也是啊，臭了。这里还有2朵，看一下。哎呀，都有点臭了，这个。哇，多不得看见！哦，最后的洋甘菌，哎呀，这个啊，最好了，所以我今天就干它。你看这个香有点黑了，这个有点黑了。这边看见这个啊，哎呀，你看这个，哇，新鲜的很啊，这个，你看，哦，好啊。我测算一下，肯定就在这里了。这里要挖，先把这个扯了。这个是好东西，你要把它收了。这个，哎呀，这种好的是2000块1斤啊！哎呀，看到没有？这个。哎呦，好东西呀、你看，哇，太好了，这个，哎呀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太棒了，这个好，准备挖这里。你看，这是我们家人在这里又发现了最好的洋甘菌，看这。哇，证明这一片出洋甘菌了，在这一片慢慢的发。我呢，在那边挖那个集中胆，乌林参，好啊，哦，来抽了，大草，出了，真的出了！你看，品相不太好，不管，但是出了。这里，你看这个，来看这个，这个是不是？你看，哎呀，你看，哦呦，这朵还好啊！你看，又是最好的洋甘菌啊！这2朵可以要了，那一朵呢小，还有那一边这朵也小的，我们就不要它了。好，先采这个大的。哎呀，这种就是极品洋甘菌了。你看，这也是洋甘菌了。哦呦，好的很啊！这种洋甘菌呢是菌柄是小的，是细的，但是是最脆最香的这种。前面这里又发现一片了，这个就在路边啊，你看。这个就上去的一条路，但是就有了。来，我们把它采下来啊，一路的采给你们看一下。你看这个，哎，不错吧？这个，哎，你看这里，这一朵也是啊。哎，这朵还挺嫩的，你看。哦，你看这边，就在这里啊，你看。好几朵啊，不是1朵2朵啊！你看，这里就是2朵了，肯定有这一朵不太好了。这一朵是洋甘菌，好，这里有1朵，这里是2朵、3朵、4朵在一起啊。你看这一朵也是，啊，还在有，
你看这一个，那边还有，你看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，这里是一屋的在一起。哦，这个是洋甘菌，你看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哎，看洋甘菌，这里是一屋的，好多啊，这个看到没有？这里是一屋的，看这里。看到没？一屋的，这里还有啊！你看，这里2种哇，这一都是，哎，这都是最好的洋甘菌。哎呦，好肥啊！你看，哇，哎呀，好，哎呀，你看，这个是美味牛肝菌，还有这个茶褐牛肝菌混在一起长的。你看这个。哎呀，要满了。